哇，这游戏还是中文的，太神了！开始游戏。好，这个刚刚看了人家的那个网志，妈看到这个游戏实在是太好笑了，所以我就跑去买来玩了。刚好现在特价呢。啊，抱歉，我打个金药，体力太多了，消耗。干，打不到红胖，我的裁判呢？好，算了。这个卡马图嘎岛国的一场地震摧毁了所有岛桥，岛屿上的桥梁，帮助卡马图嘎岛的人民重建他们的桥梁吧，确定。好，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个是就点了，好，我不知道怎么点了，他进游戏就直接开始。使用手头上的材料新建一条连接桥接到两端的桥梁，请注意你的预算。使用滑鼠左键可以自设定建造平面的建筑元素，按滑鼠右键可以放开或删除元素。每座桥梁均需通过模拟模式下的测试。开始按钮，那就先按钮。如果汽车可以过桥，那么你已经通过测试；如果卡车通过桥梁，我们将会给你额外的奖励。OK， 好哦，阿林北聊天室哪位？重抓一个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预算有最高值是5000，我们现在只能用这个烂木头。那我们可以建在哪里？哦，它可以从那个白点可以就是建造到另外一个点，然后还可以再建造到另外一个点。好，然后就可以看到车，我们先按一台汽车哦，你可以看到汽车就这样子开过去了，相当平顺完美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哇塞！叭叭叭叭叭 ！Yeah！ 哇塞，是不是？你可以使建筑网路线更详细，建造更精准。哦，这里还有建筑网路线呢，好方便哦。哦，我们可以就是在花更多的钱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超级铁三角？哇塞，这样卡车就过去啦，有没有看到？爸爸，是不是？华硕品质，坚若磐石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爸爸，哇塞，杰出成就 ，Smart Alice。Yeah， 是不是？这样的主要交通干线都必须对桥梁开通才能解锁坦克车。啊，没关系，我们已经过了，就往下一关建造。提示：三角形非常稳定，所以我们就要建造三角形，就是可以超稳定了。好，我们先做几个桥、哦，是没有。超过预算了，爸爸，爸爸，这聊天室好丑，爸爸，是不是？哇塞，超爽的 ，Yeah！ 等一下，我换个语法，我去干一下我的语法。新材料混凝土，混凝土坚不可摧，但它也价格不菲。混凝土支撑只能从黄色锚点建造。泥土是这个。哦，一柱擎天啊！等一下啊、哦，盖这个是不是？哦，好，看到没有？更新的干，
好，那应该有要有一点别的支点哦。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干！啊，重来一下啊。这个人生多少是会有一点挫折。太贵了，是不是？OK，冲啊！有没有看到？还在这边做了一个装饰品，相当华丽啊！这个经过的车们都会觉得 好，有没有？是，哇塞，Tell we bring，是否？货车也可以通行哦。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哇塞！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拜拜！哇塞，还是过了。好，抱歉，其实没有过，哦，只好重来了。这样看看会怎么样？啊，阳痿了。波动桃哎，今天是不是？哇塞！越来越漂亮，完美。别的好，妥妥的。是不是？哇塞！越来越厉害了哦。哎，有没有？越来越厉害，越来越厉害。冲啊！货车大晋级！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哇塞！两台货车开过去都没问题啊！有没有？哎，有没有还会弹起来呢？哇塞！看到没有？世上最漂亮的桥就这样完成了，过河拆桥，耶！新高分了啊！下一关了，真好玩啊！新材料电缆可以跨越长距离，相比起木材，此材料可以承受更多的拉伸载荷，但无法承受压缩载荷。这个就是长距离哦。是不是？哦，冲啊，冲啊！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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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哇塞 ！Yeah！ 好，再来开货车也不成问题哦。哇塞！干！啊，跟我的梦想一样沉到海底啊！你就只好再加强它了。是不是？我觉得它会断。不管啦、啊，冲了啦，冲啊！加油啊，货车 ！No， 货车冲啊啊！好，跟我的梦想一样残破不堪啊！嗯，钱不够了。
为什么这个正中央如此的坚固，这两根却像风中残烛呢？冲吧，风中残烛！加油啊！就算后面撑不住，前面的也要撑下去。太神啦！万年无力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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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万年无力！大失败。